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45首《游子吟·孟郊》注。游子吟·孟郊，竹外秋江山，游子心相依。明天灭灭黄，一腔滴滴归。虽然春初心，不得三春晖。1. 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